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开箱我们的 Epson SCF130， 这台是 A4 热升华印表机。好，首先呢，它就是这样子，不大箱。我们先来开箱哦。首先，它的右边有一个工具盒，工具盒里面有什么？来，第一个，它的8字充电线、电源线，还有我们的 USB 线。再来，它里面还会附赠它的专用光碟，专用光碟。再来，还有我们的四色墨水。好，我们先放旁边啊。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主机，对，它是不是很小台？这样子，它所有开箱的东西里面就是墨水、软体的光碟、电源线，还有 USB 线。但是这台有 WiFi 功能哦。再来，我们要介绍我们的 F130 的整台设备的外观跟一些它的界面。首先呢，我们把电源线接上去，按下我们的开机键，好，发亮发光了。它等下这里会屏幕会显示，然后它这个屏幕面板是可以弯折的，可以调到我们需要的角度。再来，这整台设备呢，它这里有一个托子盘，托子盘是可以拖出来的，还有我们是可以从这里直接打开拖出来补纸的。然后我们如何补纸呢？它这是 A4 印表机，所以我们这里是可以有收缩，比 A4 小我们都可以放进去。然后我们纸如何放？我们的背印面是朝下，因为它在走纸的时候是由下往上进纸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把我们的纸放下去，然后调一下之后呢，就抽进去，这样子我们纸就摆好了。再来，它的面板很简单，它有一个首页功能，不管我点到哪，我按首页，它就会回归到首页的画面。然后它的功能只有三个：维护、设定跟 WiFi。 维护就是我们印表机最基本的维护，设定呢就像一般的列印的设定啊，或者是墨水需要添加的设定，然后 WiFi 呢就是我们可以用无线的方式去连接。再来，我们要如何填充我们的墨水？首先呢，我们先打开我们的上盖，打开之后黑色的这里夹打开，这里是有黑蓝红黄。如何填充我们的墨水呢？只需要轻轻搬开，搬开之后我们搬开黑色。再来，因为这台是原厂来的时候已经墨水填充完成，我们现在就是示意给大家看我们如何填充墨水。我们只要转开我们的墨水瓶，然后它这个呢有好处，就是以前我们家墨水是用挤压的方式，会很容易溢出。这种方式呢，它是一个十字头，直接插上去，插上去之后墨水就顺势的流下去，我们完全不需要去挤压，也不会有溢出的可能。然后直接拔起来，然后旋紧，这样子。每一个呢，我们只要完成填充完，这边它会请你去设定我们墨水量啊什么的，我们就。它现在都很人性化、中文化，我们都可以知道说我们的步骤接下来是什么。我们刚才设定的黑色墨，我们就可以全部打勾。设定完之后，哦，它就说是否我们要继续设定，我们就按照它的步骤，这样就设定完成。